大家好，我是涅槃说史。上集我们讲了瞿伯接的崛起历程，说到了他从一个贫困的家庭到逐步崭露头角，在湘西的乱局中呢，逐步壮大了自己的实力。不过呢，他也是屡次接受政府招安，然后呢，屡屡被背叛。在与施兴吴的冲突以及国民党大规模剿匪行动后，瞿伯接最终被逼无奈，和另一名土匪头子王基安逃到了邻近的四川酉阳的亲戚家中躲避追捕，准备下一步行动。那么关于接下来瞿伯接打龙山县城又是怎么回事呢？事情还得从当时龙山县警察大队的一个副中队长向道美开始说起。这个向道美是瞿伯接的老家人，他有个堂兄叫做向道和，人呢有些能力。当时呢在龙山县活动乡长不成，于是呢就对当时这个龙山县长周宪坤非常不满。一天呢，向道和到龙山拜访自己的堂弟向道美，两人偶尔就谈及了瞿伯接的遭遇。这个向道美就说，只要大哥也就是瞿伯接打来，我愿为他开城门。向道和一听，那可不是正中下怀吗？他呢其实也想利用瞿伯接的势力攻打龙山，报复这个县长周宪坤。于是二人计划了一番，决定现在说多了也是空着吹牛逼，首先还是得要先找到瞿伯接，以后再做商量。就这样，向道和回乡后就立即派人各处查找这个瞿伯接的下落。终于找到了瞿伯接的一个老部属，双方推心置腹一番，说动了这个老部属。于是呢，由他把向道和带到了酉阳的老寨。向道和见到了趴嚎的瞿伯接和王继安，然后呢讲了他和堂弟向道美的意见。瞿王二人一听为救家人良机，岂肯作诗。但是呢，二人还是不敢轻举妄动，于是请向道和再回龙山，坚定其弟的决心，答应只要打下龙山县城，所有缴获的枪支子弹完全归向道美所有，并另编队伍由其统领云云。那么呢，又经过向道和再度往返，转达其弟的决心，瞿伯接和王继安二人最终商定，请老寨的亲戚彭继才相助一臂之力。彭呢也是讲究人，当场满口应承，并答应借给二人200多人枪。就这样，他们组织好了力量，再由向道和到龙山，与其弟约定攻城时间，里应外合。老寨到龙山呢，其实只有120里路。瞿伯接和王继安二人就率领着这200多人枪，于黄昏前出发，连夜急速前进，拂晓前就到达了龙山县城。稍加整顿后，利用拂晓从南门向道美守城处一举就攻进了城。瞿伯接进城后呢，向道美中队的3个排被拖走了1个，2个排缴了枪，其余2个中队打走了一部分缴了枪。龙山县警察大队部就这样被解决了。所有缴获的人枪都如约交给向道美，编成了一个中队，由他任队长。瞿伯接呢，把押在监狱中的妻子、孩子都救出来了，其他在押的人犯也全部放走。凡是愿意跟着干的就留下，不愿干的打开粮仓，要粮背粮，不要粮的给钱，各自回家。这次呢，龙山县的县长周宪坤也被捉住了。不过瞿伯接并没有杀他，还是叫他当县长，但是呢，要他给政府打电报，要求给予瞿王二人以正式的名分。就这样，瞿伯接在县政府一住自封了一个团长，王继安呢做了副团长，向道和做了团副。但是很快矛盾又来了。当时王继安进城后缴了几支好枪，没有交给向道美兄弟。向道美兄弟就很不满，多次要求王继安归还，王呢就是不给。于是向家兄弟就要火并王继安。瞿伯接也是多次劝和不成，王继安觉得待在县城里也不安全，于是
就把他的人马就又拖回老家明溪乡去了。王继安这一走啊，瞿伯接住在龙山也是总觉得就是每天提心吊胆，于是就给部属们说，城里头终究不是我们久住之所，要是国民党来把我们包围了，可能就全军覆没了。于是瞿伯接说通了部属，将队伍呢也拉回了老家。而上次国民党剿匪这个施兴周他也没逃掉。这个同样被国民党缴了枪的施兴周，见局势又开始平稳了，趴嚎那么久呢，自己也开始蠢蠢欲动起来了。于是呢，那就带了1500多斤的鸦片到长沙活动。湖南省里也觉得瞿伯接在地方上搞得有点太不像话了，于是就委任施兴周为保安团长，让他把瞿伯接收拢。施兴周回到龙山后，就找人去对瞿伯接说，让他成立一个正式营，瞿伯接为营长，王继安为副营长。瞿伯接虽然和施兴周有矛盾，但是一听说又是有正式事业编制，哎呀，又心动了。但是瞿伯接呢，吃一堑长一智，心里也有了一点小算盘，说他和王继安两人的队伍各是各的，你给我瞿伯接一个营，也要给王继安一个营。施兴周这时实力也不够，想了想也就只得答应了。当时龙山有3个黄埔6期的学生，肖瑞和、向阳和杨义久。当时几人赋闲在家，但都是郁郁不得志。3人碰头商议，觉得瞿伯接声势不小，大有发展前途，还不如把他抬出来，大家都有出路。于是他们就去走访了瞿伯接，给瞿伯接说，如今玩枪杆子小搞没的办法，终究是没法出人头地，只有搞得越大才越有办法。搞大了，莫说脱离施兴周，脱离陈老统，我们帮你去活动，边师边军都有你，还怕蒋委员长不收编你？那时就是他的直系部队，大家都有办法了。瞿伯接一听是直系部队，心都快跳出来了，就赶紧拜托他们出去活动。第2年，肖瑞和又到了瞿伯接这里，怂恿瞿伯接先把架子搭起来。于是瞿伯接自封为司令，以王继安为副司令，肖瑞和为参谋长。王继安呢，继续留在明溪乡一带给大家征生活费。瞿伯接自己带着人到了来凤白福乡百福司活动去了。百福司当年是鄂西的一个桐油集散的市场，瞿伯接一到那里就把市场上的桐油洗劫一空。而王继安也没闲着，把明溪乡一带搞得鸡犬不宁。两地分别把这2个家伙告到了省里，请求派兵为民除害。你想，当时可是抗战时期，大后方怎么能起火呢？于是很快湖北方面就调了一个保安团来白福乡打瞿伯接。湖南呢也紧急调了一个保安团，配合施兴周的保安团一步到明溪乡打王继安。由于兵力分散，瞿和王招架不住，又一次往酉阳方向逃窜了。到了1941年的时候，抗战进入了战略相持阶段，大量从美国、印度等地进口的物资需要通过湘鄂川黔边区被运送到重庆，这是支撑抗战的重要物资通道。然而呢，这一带的土匪势力不仅扰乱了这些关键的交通线路，还威胁到物资的安全和运输稳定。为了保障后方的物资供应，国民政府就决定发动大规模的剿匪行动。蒋介石任命傅仲方为剿匪总司令，命令他彻底肃清湘西匪患，维护大后方的公路交通治安。傅仲方把指挥部设在了四川秀山县，然后指挥大军及湘鄂川3省部分保安团在湘鄂渝边区围剿。大军压境，瞿伯接那几百人枪哪里经得住大部队的围剿，只得在湘鄂渝边区的大山沟里面到处流窜，人困马乏，不堪忍受，只得准备缴枪投降。于是瞿通过2所乡乡长瞿兴孝联系上傅仲方，说自己有意投降。傅仲方给瞿兴孝说，他不用缴枪，把他所有的人枪收拢，编成队伍，由他派一个亲信的人带出去抗日。结果呢，好嘛，瞿伯接的人枪一到园林就又被全部改编。
而傅仲方则说瞿伯接枪没全部交出来，逼瞿伯接继续缴枪。当然，瞿伯接以前上过当，自然是没怎么听话，确实是收藏了部分好枪没有上缴，连人也没有全部带出去。见傅仲方这么一逼，决心不再缴枪了，把枪都全部交给亲信去埋藏了起来，留下的人全部趴壕当农民去了。他自己带着老婆孩子去了湖北鹤峰他老婆的老表家去了，结果最先还是相安无事。没想到瞿伯接这人啊，喜欢抽大烟，烟瘾还挺大。因为烟瘾犯了呢，就让人跑去宣恩沙道沟买鸦片烟。这亲信很快被人就认出来了，并尾随他找到了瞿伯接的住处。这天半夜3更，瞿伯接被当地保安团团围住，瞿伯接结果又杀出一条血路给逃窜了。保安团折腾了一晚上没有找到瞿伯接，又把他老婆给抓了。瞿伯接的老婆当时有身孕，保安团的人觉得一个孕妇出不了事，没想到瞿伯接的老婆也不是等闲之辈，半夜3更居然趁机也逃掉了。瞿伯接突围后心情复杂，咋自己混个编制就这么难呢？但是他也想通一个道理，不管是江湖还是政府，那都没那么可信。抱着成王败寇的想法，他又开始进行招兵买马，积草屯粮起来。让瞿伯接没想到的是，施兴周这时也是又被国民党军队给收缴了，本人呢被关押到了湖南邵阳。瞿伯接就利用这个机会收拢了施兴周遗留在地方的人枪。当时保靖有个贾凤昌贾辣子的苗族武装，有苗人300多人主动找到瞿伯接要求入伙。就这样几部分人一联合，居然一下又有了700多人400多条枪。他们聚于里耶的八面山的燕子洞，杀鸡喝血酒，砍香拜拔，重新成立了司令部。上次我们说四川兴文的齐匪田海云的时候，就说了燕子洞。今天呢，我们说的这个八面山啊，就是我上期视频说的另一个燕子洞——八面山燕子洞。到了1943年春，湘西又一大土匪头子彭春荣，绰号彭叫驴子，也带着400多匪徒前来入伙。瞿伯接把归拢的队伍分成了5个大队，就在湘鄂渝边区四川劫掠活动，并壮大势力。这时国民党正规军剿匪队伍已经离开，但是在民间却仍然有大量被打散趴壕的土匪。听闻瞿伯接带着人效聚八面山，也纷纷脱枪重新回归老本行，前来归附。到了1943年年底，瞿伯接的队伍已经发展到了4000多人枪的武装，羽翼渐丰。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我们下期继续说这个蜀大王瞿伯接的故事。感谢您收看涅槃说史。要是您喜欢我的故事，请加一个关注，谢谢大家。